啊，我们店的话出厂日期都是在一月份或十二月底的，没有库存车啊。我们店的话超越的话是非常走量的一个配置了，速腾超越可能呢你买速腾70%都买超越，20%多买的是卓越，10%几买的是我们的一个啊飞跃版啊博曼。超越确实的话总是在供不应求，就很多人都会啊要买超越，所以说超越优惠度的话在很多 4S 店优惠度会没有飞跃和卓越高，但在我们店三个版本优惠是一模一样的，这个是实打实的。因为我在直播间的话是有要求的，没办法告诉你们一个底价单，但是只要您点击了我的色小风车，我能够下播3分钟以内给你们来发放一个精准的详细的一个报价单、底价单、分析方案和置换方案，您能够去综合做个对比，您觉得价格便宜了您再过来都可以的啊。因为价格是个抛物线，时而高时而低。再低点，我想提醒你，你没给机会我呀，我怎么提醒你呀，哥哥，对不对？价格一放出来，那可能别人都来抢光了，没有车了，告诉你晚了也没意义了啊。所以说啊，您现在可以行动起来，加入主账号粉丝群，然后点击彩色小风车来一键升级，成为慧慧 VIP， 成为慧慧心上人。我有价格优惠力度的时候，我就给到大家，好不好？点小风车来锁定我们直播间额外3K 优惠啊，这3K 的话是没包含的。它没有包含我们直播间的报价啊，好不好？啊，我们的慧慧除夕那天为啥不让你上班？让我上班？为啥让我上班啊？除夕陪我们家粉色宝宝不好吗？你们不想看到我吗？是不想看到我吗？是不是？啊，不想看到我吗？那下次我就请假了啊，好不好？都不喜欢慧慧吗？啊，欢迎我们的云端啊，欢迎大家来喜欢慧宝宝的客户小姨，都不想慧呢除夕加班吗？是心疼我吧？是太喜欢我了吧？来感谢计划哥哥呀，不用心疼慧慧啊，因为慧慧的话其实我家就在武汉，然后呢我过来也很方便啊，宝宝们没有花太多时间和功夫，但是呢我是放不下心我们家粉丝宝宝们啊，是不是啊？你们大年三十都在干嘛呀？所以我就开播了，欢迎我们的后悔药啊，欢迎大家，也是能够告诉大家我在直播间能够坚持到每天开播，除了每周二公休以外，我是拿出了真心来换真心的，不是像很多主播那样子3天打鱼2天赛网，很矫情很娇气啊，这些话在我身上都没有的，好不好？有实力有能力一定要展示出来，跟我们家粉丝宝宝们来看一看啊，我是如何来做到的，用时间用心思尽力尽心尽责来给大家一个陪伴，来给大家来做一个团购和砍价格，价格优惠呢还会放在首位的啊。这我们家探月 X， 然后可以看见这个方向盘，它和我们家380的 CE 夺目是一样的，是一个运动方向盘，这边还多一个精致的一个啊 R 个造型，这块的话是